实力美女艺人交往14天火速闪婚大22岁学者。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时代力量党内经21日传喜讯，28岁的云林县议员廖玉贤透过脸书宣布，与大自己22岁的男友云科大通识中心哲学助理教授简端良登记结婚，两人甜蜜地 PO 出恩爱照片，网友们也纷纷留言献上祝福。廖玉贤在脸书指出，今天与简端良前往云林户政事务所登记结婚，两人共同拿着结婚证书对镜头放闪。廖表示，选前笑着跟父亲说，政党票有过2.5万票就要结婚，但父亲还来不及当媒人，廖就已经帮自己找到牵手。廖玉贤自曝，简端良2周前才刚成为男朋友，2周后却已经在户政事务所登记结婚。廖提到，希望未来婚礼那天，一路辛苦走来的同志朋友们能到场，共同分享众人们的幸福，人人都能享有的相爱的幸福。廖也对简说出誓词，和你最大的公约数是使命爱徒，打倒国民党，还有我余下的人生。谢谢云林27073位乡亲，我找到牵手了。选前笑着跟阿爸说，政党票有过25000就要结婚，阿爸还来不及当媒人，我就已经帮自己找到牵手。2个礼拜前，他才刚成为我的男朋友，2个礼拜后，我们已经在户政事务所。对我们来说，结婚或许是相对容易的事，因为有好多朋友，他们等了好久好久，终于等到去年5月24日柿子748正式上路，才能和相爱的人走入礼堂，结为礼。